嘿嘿，大家好，又到了一年一度的 baby 一一二九的生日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们今年可是带着一种要是不庆祝，把憋就脱裤的精神啊！这一个英雄主题可是呕心沥血为我们的超级宝贝准备的。我们知道宝贝已经回国，心情难过，去过了东南亚、东北亚，那接下来是不是要通往西方世界呢？哈哈哈哈！别慌了，一切 no worry， 因为我们已经为我们的宝贝准备了专属于他的超级芭比超人。超级芭比超人拥有三大超能力，他与众不同，非同凡响。首先，第一 Super Rich， 他拥有超能力，超级芭比可以 non-stop 的工作，不用休息，不用睡觉，可以一直赚钱，赚到爆。Number two， 超创意，超级芭比可以做任何主题，任何的任务都难不倒他，就像这一次的英雄主题，哇哈哈哈哈哈哈。Number three， 柔奶头，不是，是超温柔，超级芭比随传随到，会在宝贝不舒服不开心的时候守护着他，呵护着他，还特别为宝贝准备了生日礼物，生日戳戳乐，就让宝贝戳到什么就做什么，让我们玩游戏非常爽，有娱乐非常嗨，出游非常棒，做菜非常好，还有运动非常健康，一切安排让你加倍惊喜，而且也是绝对的加倍好玩，更重要的是加长的时光，因为十二夜也 OK 呀。最后献上超级芭比的祝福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许愿呐！哇哈哈哈哈哈！感谢大家收看到最后，也祝大家身体健康 ，Love and Peace。我是超级宝贝的超级芭比。